8月3日凌晨，陈乔恩在微博上分享爱情心得，喜欢就放肆，而爱是克制。很久以后我才懂得这句话，并附上了三张在海边的照片。照片中，陈乔恩头戴宽檐帽，身着一袭红色长裙，在海边漫步，美艳动人又不失可爱俏皮。据悉，陈乔恩的恋情一直扑朔迷离，是外界关心的焦点。这次深夜分享爱情感悟，又引发网友的热议。网友们纷纷评论道：我知道你肯定是有喜欢的人了，这是要公布恋情的节奏吗？All of the downs and the uppers keep making love to each other.